人睡着以后，全身的肌肉便放松了，挂在喉咙口的小舌头，因为放松正好挡在嗓子眼儿上，空气的进出冲击它产生震动，就形成了呼噜。一般情况下，老年人、用口呼吸的人容易打呼噜。关于呼噜，有的人是习惯，有的人却可能是由于呼吸道有某些疾病，如伤风感冒、气管炎等，呼吸道不通畅，只好改用口呼吸，从而造成打呼噜。